接下来再来看，赶在六月凤凰花开、毕业季节来临之前，许多大学毕业生都等不及在毕业舞会上好好的庆祝。而在明星辈出的南加大，今年更是星光熠熠，找来陈妍希、小 S、陶晶莹等大牌的明星拍摄短片友情相挺，为本周末的好莱坞毕业舞会大力宣传，也展现了南加大强大的演艺圈人脉。Hello， 亲爱的 USC 的学弟妹，你们好，我是陈妍希。SC 的 Brothers and Sisters， 我是 Jacko 蒋伟文。时间过得真的非常的快，听说有人要从 USC 毕业了，恭喜你！没看错，大牌明星排排站，恭喜南加大学生毕业快乐。其中陈妍希、蒋伟文是名副其实的卓准学长姐，小 S、陶晶莹则是友情来相挺。我觉得人不痴狂枉少年，所以赶快抓住青春的小尾巴，好好的 party 耶！有了明星加持，先不论票卖得如何，话题性却绝对十足。其实南加大和演艺圈渊源深厚，不仅电影系名列全国之冠，更培养出乔治·卢卡斯等好莱坞重量级人物。许多大牌校友，例如知名谐星 Will Ferrell， 也从不吝啬扮成学校灵魂人物为母校站台。南加大星光熠熠，台湾同学会首次借用校友光环，希望明星魅力能为一年一度的毕业舞会吸引更多注意力。All Star End the Year Party， 请大家踊跃参加哦！一起来 Have Fun 吧 ！Don't miss it！ 东森新闻，玛丽婷、殷浩文，洛杉矶采访。